上海很多人中招了，这个秋冬季节，传染病高发，尤其是呼吸道传染病那很多人也解释说，肺就像这个皮肤一样它到了这个季节，它也会发生一些变化，你的皮肤都会干燥，那自然肺不会很舒服，所以这时候很多人的这个感冒症状明显的症状就是咳嗽到处都能听得到咳嗽的声音而在中小学可能就是更是重灾区了，学生们聚集在一起，很容易这个中招，所以好多学生到医院去检查以后呢，拿到的化验单或者说结论就是腺病毒中招腺病毒感染虽然都是弱感染但是家长呢一点不能掉以轻心都是开了很多药当然这个时候正是考验你的免疫能力的时候，加强锻炼可能是最重要的应对这些病毒呢，常洗手戴口罩也是一个重要的防护手段。不管怎么说，天气降温了这个变化的时候增减衣物是非常重要的，而锻炼身体是不能忘记的。